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云游慢说。今天我要给大家介绍一个神奇的工具，它能让你免费下载从小学到高中的所有教科书的电子版。我也是偶然有一次，我回家做作业的时候忘记带课本，我就在网上给他找，但是课本又有不同的版本的差异。最后我们终于找到这个软件，我猜一定是哪位工程师的家长遇到跟我同样的情况，一怒之下就自己写了个工具，就再也不用到处找了，方便自己的同时也造福其他家长。这个工具使用非常简单，只需要简单的几个步骤就可以找到你需要的教科书。下面我给大家演示一下。打开的界面是这样，只需要输入年级，比如小学，然后对应的科目数学，然后就可以选择对应的版本，比如说北师大的版本2年级。好，点击打开，然后软件就开始在下载，稍等一下。好，已经下载完了，这就是对应的书本。好，然后我们再下一个语文。语文一般是什么版本？看一下，总编版，3年级上册。下载完的书会放在软件的那个 Asset 目录下。OK， 这就是语文。好，下面再跟大家说一下怎么下载这个软件。我已经把下载链接放在我的博客里面了，大家只用打开我的博客，博客的链接我又会附在视频的下方，直接点击链接就可以。下载完之后直接解压开就可以运行了，这个软件是不需要安装的。那因为下载的教科书都是 PDF 格式，顺便也给大家介绍一款免费的 PDF 工具。那这个工具是可以编辑 PDF 的，大家有需要的同学可以下载使用。好，今天的内容就介绍到这里。如果你觉得这个工具对你有帮助，别忘了点赞分享。如果你有更多的学习资源的问题和建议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会尽快的回复你。感谢观看云游慢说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